专心尊重。第一，我爱愿主来倾吐，讲阮心中感激无数。日出日落，出入来外，大大小小拢照顾。我们成长渐渐地进步，开花结籽，靠恩典祝福。我爱学了愿主敬拜，专心尊重。第二，我爱愿主来表明，讲阮心中已经明白。人生出世、成长过程、成家立业三关联，年岁增加，渐渐地成熟，智慧言行靠恩赐成全。我爱感谢，向主敬拜，专心尊重。第三，我要愿主来宣言，讲阮心中完全降服，献做活祭，宣扬福音。照顾羊群倾参与，时代变化渐渐地沉沦，救赎灵魂靠恩膏收割。我爱情愿愿主敬拜，专心尊重。第四，我要愿主来唱歌，讲阮心中领受安息，奇妙安排，关联列美，天顶地下主掌管，好歹交战渐渐地输赢。至圣国度靠恩主重建，我爱侍奉愿主敬拜，专心尊重。